这就是有中国草之称的苎麻，如果你那里还有的话，就好好珍惜吧。苎麻的叶子表面青绿色且粗糙，背面有白色棉毛，所以也叫天青地白草。苎麻全身都是宝，它的叶可以织布造纸，经皮可以织麻袋搓麻绳。在春秋时期的《诗经》里，描写着美丽的姑娘在河边洗苎，苎是麻的一种，也就是现在的苎麻。可见苎麻在我国的种植历史十分悠久。在江西鹰潭一带还有用苎麻叶子和米粉一起做成包子的习俗。